去出丹霞，秀林藏茶香。洞天福居地，人间大武夷。横亘闽西北的武夷山脉，神仙居住的地方，每块石头都有一段美丽的传说。中国最美的溪流，在这里拐了九道弯，才恋恋不舍地东流而去。人间哪有这样的笔，勾得出这幅浑然天成的山水画卷。当阳光照进黄岗山大峡谷，把溪流、瀑布、深潭从沉睡中唤醒，金石潭、宝石涧、五彩池、翡翠谷，在这里水是灵动的，水是梦幻的，水是令人遐想的。流水不腐，灵韵自生。云卷云舒，水流花开，山水清音更胜丝竹。云雾在峡谷里蒸腾，郁郁葱葱的树木慢慢舒展。在中国最大的森林氧吧，在养生福地里，聆听万物生长的脚步，无念无忧，生生不息。一点一滴，酝酿出东方的禅意。宁可百日无肉，不可一日无茶。一壶清茶，物我两忘。品茗闲逸生活的动人韵味，时光随着清香缓缓流转。大武夷是中国茶的圣地，四千多年的种茶历史，密布的茶山，大红袍、金骏眉、郑和功夫、白毫银针、矮脚乌龙，在所有清香中，它是最生动、最值得感激的一缕。一个渡口，流转了万里茶路的传奇。一幢老屋，雕刻了百年家族的兴衰。一段残垣，诉说了两千年前的王朝更迭。一个洞穴，隐藏了三千八百年的族群秘密。一日之内，纵贯上下五千年。一座山，一卷文明史，一花，一世界。天佛地，道南理窟，凝神，端视，沉思，悟逝者如斯，天心明月，此一瞬，即是永恒。人间仙境，天赐武夷。